周，老周，咱们有几个队员的行李出了点问题，加油啊！那你赶紧处理一下。李阳，行李出点状况，等一下。行李出了点问题，我们先靠边等一下。你看，今天是你生日啊？不是我生日。李阳，这是你给女朋友的惊喜啊！怎么可能？我们是来比赛的，这么弄不合适。那就是球迷，哼，挺用心啊。英国加油！英国加油！谢谢。小果，女主比赛拿金牌，我看好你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那个男的好像追了小果好几年吧。上回联系到英果爸爸，问能不能介绍正式认识一下。那个他方便吗？方便，我正好要出去。怎么回来了？压了一肚子的火，一下午没吃东西。有话就说。